也不知道从几时开始，我对男人产生了性幻想。来自一个缺乏温暖的家庭，性格内向的他常常是一个人独来独往，没什么朋友。我跟你讲啊，今天早上有帮手里要跑上个牛逼，哇，那能力刀这样跑给我，因为你没有跟他跑，这样不然会给他能力打到啊。哪有能力？能力打两力啦。少华发现周围的男同学总爱针对女生的性象征来开玩笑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却一点也不感兴趣。你整天只懂得看电视，你看碗都不洗，衣都不洗，地都不抹，都不肮脏，乱七八糟啊！你要知道我没有洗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坐公推来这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你辛苦我不辛苦吗？你整天在外面，你知道我在家里没有多辛苦啊？你都不是我做的吗？你都不是我做的吗？你爱吃什么？你哪有没谁看的？你再说我，你是不是想让你打我？你打！自中三过后，不知怎么的，少华渐渐的就对男人产生了兴趣，对于男性的性幻想也越来越强。少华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以至于同学们都把他当成异类。心里也隐隐知道不妥，但是他却羞于对任何人透露这样的一个心理问题，任他就这样潜伏着，任他茁壮发芽。少华喜欢游泳，他可以不用约伴，独自拥有自己的天地，在这里他找到可以释放自己的空间，暂时逃离那让他几乎窒息的家庭。
压抑不住内心的欲望，让少华终于走出了第一步，战战兢兢地进入了他一直幻想中的世界。被帮推开后就一路跑回家，整件事情对他来说紧张的感觉多过欢愉。其实少华在这之前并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，但是经过了这次经验，他终于确定了自己的性取向，原来他真的是喜欢男人。当紧张的心情平息以后，少华竟然感到一阵的惘然若失。很快的，少华又一个人来到了泳池。可是和以往很不同的是，这次他并没有急着跳进水里，他似乎若有所待，有意无意地让自己成为一个猎物。你们要跟我们喝杯咖啡？是。好吧。